十万粉丝大征集，满十万粉丝之后，我们将准备一个超高档的品酒会的酒单来跟大家进行粉丝见面会，别忘了按订阅跟小铃铛，每一集上线才会通知你。1月25日，你 Huggies 了吗？大家好，我是林毅峰，欢迎来到我们的威士忌课程。今天是1月25号，是什么样特别日子呢？如果你之前有看我们的威士忌视频，你就知道了。今天是 Burns Night， 伯恩之夜。Robert Burns 是苏格兰最有名的诗人，他写下了许多不朽的篇幅。他之前在当茶税官员的时候，跑遍了全苏格兰，几乎去了苏格兰所有的威士忌酒厂。他是一个深刻的威士忌爱好者，也是当地苏格兰地菜的爱好者。他最喜欢的食物就是 Haggis。 今天我们要谈的内容就是 Haggis。 什么是 Haggis？ Haggis 就是羊胃袋杂碎。怎么说呢？人们呢杀了羊之后，除了吃羊肉，他必须要把羊汁里面的所有内脏，包括心啦、肝啦、肺啦，他们不丢掉的，他们把它剁碎或搅碎之后，跟着燕麦、洋葱啦，还有一些调味香料搞在一起之后呢，包在羊胃袋当中去烹煮1-3个小时之后，那就成为所谓的 Haggis。 Haggis 这道菜呢，因为 Robert Burns 非常喜欢它，它甚至被称为苏格兰的国菜。如果你有机会呢飞到苏格兰，你一定要找一家好餐厅试试看 Haggis 到底是什么样的味道。不过我自己呢跑遍全台湾，那不管是五星级饭店啦、最好的餐厅啦、酒吧，没有一家在卖 Haggis。 所以我今天呢特别请了后院的主厨阿三哥特别定制一个 Haggis， 所以待会我们要来尝尝 Haggis， 并且来找找看什么样的威士忌来搭配它是最好的。我们欢迎我们的阿三哥主厨。老师好。嗨呀呀呀，太棒了！各位朋友大家好。哇，这就是你的 Haggis， 是跟我在苏格兰看到几乎是一模一样的。谢谢，太棒了。谢谢。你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怎么去做它的。我有参考了很多它的做法，然后呢也用了很多的方式。那我发现其实在地的话，我们还是习惯用猪肉，那猪杂碎、猪心、猪肝、猪肺、猪肠、猪肚，好，然后通通把它融合在里面，然后加上我们在地原住，我们加了白米，然后最厉害的是，我觉得我加了一些台湾的原住在里面，就是像猪血糕，猪血糕也加进去了，然后还有咸凤梨，还有硬龟啊，然后去综合它所有的味道，是这样子的。哇，很期待去试它，因为呢，在苏格兰呢 ，Haggis 已经形成国菜，到后来他们不见得纯粹用羊肉来制作，他们也会换成牛肉啦，甚至他们会为了一些素食者啊，做成将那个所谓羊杂碎完全换成豆子来制作。所以呢，这个以在地的精神用猪肉来取代来做成 Haggis， 这是我第一次看到，我非常期待你的美食哦。好的，没问题。好的，我们请我们阿三哥来帮我们做这个料理之前呢，我们要做一件仪式性的行为，请给我一把刀子，谢谢。Robert Burns 呢，他在他的一首诗里面叫做 Address to Haggis， 这首诗里面就在描述 Haggis 有多么美味。我还记得呢，我第一次去苏格兰的时候去参加一个晚宴，这晚宴呢前面有一个穿跟我一样的苏格兰服的一个人，然后戴着高帽子，毛毛的高帽子，然后吹着风笛，领队在前面，后面就跟着一个主厨端着一个像这个巨型香肠的一个 Haggis， 然后走在前面，然后呢他到了所有的餐桌绕了一圈之后，到餐桌前面就开始引起了 Robert Burns 的诗。因为 Robert Burns 的诗里面有一句话形容 Haggis， 他说呢 Haggis 叫做 Great Chieftain of Protein Race。 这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这个 Haggis 是布丁界当中的大哥大。这个布丁不是我们一般想的那种甜布丁啊，在这个苏格兰他们把它搅成泥状的，并且用固定定型之后的食物呢，他们通常称之为布丁。所以呢它就是布丁界当中的大哥大。它最后呢由最后呢那个吹风笛的人赢了 Robert Burns 之后，最后拿起一把刀子用力的
切在这个 Huggy 上面，完成这个仪式性的行为。所以我们今天完成这个仪式性行为，我们请我们阿三主厨来帮我们处理后续的动作，来给我们主餐准备要上了吧。好的，然后我们再选择对的威士忌来搭配你的食物。好的好的，谢谢。哎呀，我非常期待阿三哥所做的 Huggies 到底是什么样的东西呢？阿三哥，来来来来来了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！来，哎呀，这是看起来跟我在苏格兰吃的 Huggies 几乎是一样，不过你多了一些颜色，可以跟我们解释一下是什么东西吗？哦，这个是一般来讲 Huggies 会附一些薯泥啊、无精啊、无精泥之类的。那我运用一些在地的元素跟精神，我用了芋头地瓜，然后地瓜泥，还有基本的马铃薯泥。所以这个紫色的就是芋头地瓜。对对，台湾特有种。那 sauce 呢？ sauce 呢？我会觉得希望是比较偏向在地的口味一点的，所以说我，所以我看起来这个像是什么？蒜泥酱油啊？没错。哎呀，这是真是蒜泥酱油。那我先试喽。没问题。其他配件。哎呀呀，这个是太吸引人了。这个如果吃起来不好吃的话，该怎么办呢？不会不会，你相信我，绝对不会。哦。真的像是我在苏格兰吃的 Huggies 的味道，更好吃。谢谢。哎呀，这个应该要在后院能够卖这个东西啊。搞缸啊，不要。就 Huggies 要配什么东西最好？你知道 Huggies 在苏格兰也有分美味跟不美味，吃到最美味 Huggies 那次是搭配 Lagavulin 16年，把你准备好了。哎呀，太棒了！这 Lagavulin 16年呢？那一次是我第一次感受到它本质上的人参味儿，用人参味来搭配这个强烈的高胆固醇的口感，哇，这太棒了！阿三，我也帮你蒸一点啊，谢谢。我们一起来享用，一起来享用。好，来吃一口这个 Huggies， 然后呢，再配上这个 Lagavulin 16年，这是我过去在食用 Huggies 的过程当中最美味的一口。嗯。嗯，哎呀，太棒了！太棒了，太棒了！蒜蓉酱油用的真是对，对，真是太棒了，真的用的是对。最后，我们跟镜头前面的观众朋友，我们最后用 Slange 吧，苏格兰的干杯的方式 ，Slange 吧 ，Slange 吧。哎，这太棒了，阿三，你一定要出这个。我要叫所有我身边认识的威士忌爱好者来吃你这个 Huggies， 太棒，这是我吃过最好的 Huggies。谢谢，我真的没想到你能做出来，承蒙厚爱。